头正好顶在墙上，手耷拉在床边，整个屋子里到处都是喷溅物，墙上、地上、床上、桌子上一片狼藉。面对如此惨烈的现场，即便是经验丰富的办案民警也不由得倒吸一口凉气。但毕竟职责在身，该调查还是得调查。勘查人员检查老王尸体，发现死者除了头部有严重的损伤之外，身体的其他部位没有任何的伤痕，现场也没有任何打斗的痕迹。正在警察毫无头绪时，无意中发现了屋顶破了一个大洞，这个洞正好就位于王殿阁的上方。经过与房主的核实确认，警方得知这个洞之前并不存在，是在事发后才出现的。由此来看，王殿阁的死亡很可能是和屋顶上的这个洞有关，应该是有一种神秘力量击穿了屋顶，打中了王殿阁的头。可警方找遍了案发现场，也没有发现任何飞来物。王殿阁具体是被什么东西击碎了头部，警方暂时还无法得出结论。而当调查人员回村整理